看这只小猴子在做什么？只见不断拉扯着面皮，用手挤压着面团，嘴里还不忘嚼个口香糖。这做饭的气质还真是有模有样的。这只猴子叫奥斯卡，他已经追求这只母猫99天了，可惜人家看不上他。就在半小时前，奥斯卡发现母猫快要睡醒了，于是就来到厨房给。整个心情都变好了，最后还不忘发出咯咯咯的笑声。